说台南后火车头，作者高嘉辉。我行入去公园内底散步，看到青翠的树仔，阁有赤炎炎的日头，就常常想到旧年去台南后火车头佚佗，去商大校园踅踅咧。想到即几冬拢伫遮考试，学校的景致已经看几若摆，嘛袂厌倦。刷落来，过去旧册店，头家亲切的笑容，互我印象足深。想要去一间甜料店买甜露，看手表下付，坐3:08的火车，转去高雄。